星期天过3月什么月？飞禽园183一路坐到终点，才发现鸟园居然不在这个站。还好曼代家准备了免费巴士，让人可以横穿动物园和鸟园。所以如果坐138的小伙伴记住了，倒数第2站才是鸟园，最后一站就已经到动物园了。下车之后跟着牌子走，就能看到门口的瀑布。只要围着瀑布走上1圈，你就能到达鸟园。可是这么美的地方，怎么能不停下来花时间拍个照？所以来到鸟园必备的是一套户外穿搭，防晒防雨，还能出片。不是赛舞去不起，而是鸟园更有性价比。进去之前当然要美美的先吃一顿炸鸡，加上一杯 root beer float， 简直就是爽到爆炸。刚来新加坡的时候，第一个看的就是猪肉的鸟园，但也就只看过1次。如今新园建成这么久了，我才抽出时间过来看一看。第一个园是 Bird Bakery， 烤鸟吗？如果你带了小朋友，可以给他画一个可爱的小卡通，他们一定会喜欢的。第一站是我们的企鹅园，企鹅园是整个鸟园里面最奢华的区域了，没有烦恼的他们看起来好快乐呀。这个遮风避雨又恒温的家，我隔着玻璃都能感觉到他在炫耀。快看我家的大 house！ 我到底用哪一个姿势入水才能看起来更帅一点呢？大 house， 欢迎你们这些凡人们来参观我家的大 house。看到这里，我仿佛都要唱出来了。但是温馨提示，这里真的很冷，很冷，很冷。如果你想坐在这里静静的观赏，请带件外套。当然，其他的地方也不差，冬凉夏暖，风吹日晒，刚刚好模拟了他们的生存环境。除了河川园都有小火车，但是它的作用不大，它只有2站。表演的区域都在 Station 2， 一共有2种不同类型的表演，都不需要预定。但是小伙伴逛的时候就要注意了，你很容易从 Station 1走到 Station 2， 因为每个区域它都是连接的。不要像我，因为没看清自己在哪一站，坐了一整圈。但是不得不说，鸟园的园区做的是真美啊！毕竟新加坡最擅长的就是打造花园城市嘛。不过看到了竹林，我老是以为我走进了大熊猫基地。到了2旁会有很多像树枝一样的鸟类的餐厅，餐厅还都很贴心的设计了避雨棚，就算是树林中如此茂密的植物，也能帮它们遮风避雨，抵挡风吹日晒。逛鸟园像是一场干净而又精致的徒步，而你老是能在头顶发现一些正在观察你的新奇物种。好在它们已经适应了与人的相处，所以似乎也不会介意与你一起同框，还会看镜头，所以这里自然也是户外爱好者和观鸟人的天堂。而近距离观察他们的生活时，他们每一个匪夷所思的动作都能硬控你10分钟。饲养员来打扫餐盒的时候，他居然也没有挪开脚步，又在头顶上发现了不明物体，在观察我。这一只长得真像侏罗纪时代的活化石，要不是它微微的张开了一点嘴，我真的以为它是假的。我都走过去了，我还觉得它在用眼神瞄我。很显然，不管是这类的管理者还是鸟类，都对我们这些参观者极为关注，也非常友好的设立了儿童区，给玩累了的人类幼崽们一个机会。然后就迎来了第1场表演。看他们的表演，不管哪一场都要注意你的头顶，因为谁也不知道它会从哪儿飞过。给我们展示了迷人的捕猎身姿，还讲解了每一只动物不同的习性，不同的觅食方式，就连走路的方式它都各有千秋。这些食肉的鸟类看起来面目更狰狞些，喂食的场面也尤为震撼，看它急不可耐的样子，仿佛今天还没吃顿饱饭。主持人手势指过来的时候，我才知道大事不好，一回头一整个吓到，宽大的羽翼张开向我们飞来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场上的2位掠食者居然打了起来，谁也不想把食物和对方分享，还在现场僵持了许久。看完掠食者的展示，我们继续逛鸟园，却意想不到的看到了一场爱情故事。可能这就是传说中的双宿双飞，你侬我侬吧。结果我又被他们匪夷所思的恋爱场面硬控了10分钟。旁边的观众看的也挺无语的。鸟园环境怎么样，真得取决于天气，毕竟它冬凉夏暖。但很多地方都会有室内休息区，在这里你就能听到不同品种鸟的声音，更全方位的认识它们。但不好的就是，如果人多的话，你就会觉得这个地方如此吵闹。而每一个室内休息区都有不同的主题，通过一些先进的科技，让我们全方位的了解一些鸟的故事。就比如这只鸟，它心眼挺小，它见不得别的鸟类站在它旁边秀恩爱。回过头来才发现，这只鸟离我好近，我都有点怕吓到它。原来为了防止干燥，这里还会定期喷一些水雾。看到它的时候，我居然想到，如果买一件这个颜色的冲锋衣，应该很出片吧。这只看起来老是像戴了个耳机。原来鸟园里边也有瀑布，为了让这群火烈鸟健康成长，
这个颜色的冲锋衣也挺出片的，千万别买绿色，因为如果在户外出了事故，你一定很难被找到。当然还有这种跟树枝沦为一体的色系。鸟儿的乐趣有点像大家来找茬，帮你破解了它们藏身处的快感。但是距离越近，就会越担心打扰到它们的生活。这个品种要是普及到宠物界，一定会卖到断货。不过鹦鹉作为颜色最鲜艳的品种，再加上惊人的模仿天赋，一直被很多人当做宠物。可是当他们意识到鹦鹉平时极为吵闹，有些人甚至选择放生，所以选择宠物前，请全方位了解它们的饮食和日常习惯，来评估适不适合做你的宠物。园内禁止用手触碰鸟类，请大家不要向它学习，当然也不要向我学习。我看热闹看了好久。我去鸟园的那天太阳很大，结果转瞬就阴天了。鸟园就是一个雨季又淋雨，旱季又暴晒的一个园，既不凉快，它也不遮风避雨，就是很纯粹。下雨了，看这些过来躲雨的人们。一场突如其来的大暴雨让我停留了片刻，出来发现有的小鸟也淋成了落汤鸡。但是对我们来说，冰冷的雨水可能就是它们舒服的淋浴。这个雨还是挺大的。哦，你在拉屎吗？雨又下大了，于是找了一个室内的环境，赶紧休息一下。毕竟徒步路线还是挺长的。屏幕上在播的好像我在奈飞看过是 Dancing Bird 的纪录片，想看看外面雨停了没，结果发现小鸟也在避雨。雨小了些，路上渐渐多了游客，还有那些不介意淋雨的人，就比如我戴了帽子，还戴了冲锋衣，无痛淋雨，360度逛公园，能适应各种天气。不对，但是天热可能适应不了，所以我还是希望天冷一点。逛完公园赶紧来打卡最后一场表演 Wing of the World。Welcome to Bird Paradise。他还会模仿电话铃，他很可爱，他也很礼貌。他会唱生日歌，但是他唱歌跑调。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家里有一只这样的鹦鹉，它每天都会学你说话，到底能学会些什么？如果你教会它的每句话和歌曲，它每天每时每刻又在说给你听，唱给你听，你会是什么感受？受不了的还是就别作为宠物了，来鸟园看一看不好吗？有些人觉得养鸟不用花时间，那就大错特错。有些鹦鹉甚至得过抑郁症，它们依旧需要陪伴和与你的精神交流。可是当最后一群大鸟跑出来的时候，我真的是感动了，因为场面真的是太壮观了。老样子依旧懒得排队，我们在外面拍拍就算了。鸟园逛了一天真的累到不行，赶紧坐上小货车回家。但是这个橙汁机器怎么回事？每一次我都因为它的$1 off 被骗，而且真开心呐！景区的地方没有给吸管，那我就拿着杯子出去了。出口的地方有一副很大的翅膀，一定要记得过来拍拍照。好了，今天我们的鸟园就到这里，我们这个的拜拜。渴得要命，买了死贵还不给吸管的橙汁，哈哈。